双胞胎哟，哇，下面还有一个，一家三口，还拖家带口的。这里又是两朵，好多好多啊！今天捡的全是这种小货，大家不要整天说可惜了可惜了哈，小羊不捡就是别人的了，所以这种能捡上手的我们还是把它捡掉，毕竟我们是专业捡蘑菇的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大的又看不上，小的又不捡，那我们整天就没得捡了，大家多多谅解哈，多多体谅，不要说小羊这么小就捡了。好，还有这里，今天只要小货。这是今年捡的最亮的蘑菇，品质好又没长虫。看看，还有这里。哇哦，全是这些，这个搞不好了，今天这怎么回得去啊？我感觉小羊还是跟湖南有缘，每次来到湖南都会有好的收获，都会有意外的惊喜。哇塞，哇塞，搞不好今天。今天这个小的吃了，肯定身体棒棒的，健健康康的。这还有哈，全是这种小骨朵，全是这种亮货。今天这个蘑菇捡过瘾了，好过瘾，好过瘾。哇哦，好爽啊！全是精品蘑菇啊，看看，晶莹剔透的。